来昆明呢，是不只有电车，还有海鸥，还有一个户外好地方——西山。到上面是可以俯瞰昆明城，还有电车。我是没有做任何的攻略，就直接过来上山了。他这里好像有在看海鸥，那里有跨湖的索道，直接到这个地方。走到了华亭寺这里，这西山呢，它的寺庙还挺多。在闲暇时刻来寺庙走走，可以让人的心变得很宁静。找一个地方坐一段时间。我现在是继续上山。这一座大殿是做出了500罗汉的塑像，几百位塑像在这里，还是比较的壮观，近身罗汉。太华古道它是为一段的山路，和下面的环山路是分开了。昆明的著名古刹太华寺是建于这元代，相传呢，这建文帝当时没有死，还在这里待过几天，并且呢，还在门口种了一棵银杏树，现在是已经特别粗大，很多花都开满了寺院，很漂亮。在前方就是围着大雄宝殿，依山而建的古寺。刚才我们所走的那一部分，它是不收费的，除了这景区车。现在我们要继续往前走，到前面去买票。这一处台阶呢还是比较陡，在云南有一次龙门石窟罗汉崖。这一般呢，这道教场所，这第一间店就是为这王灵官，香火也很旺盛。再对过还有财神，脚下有一只老虎，很多人摸他的脚。这西山呢是一个很好的俯瞰昆明城和滇池的地方。在远处还可以看到海鸥。这些庙宇呢也全都是为依山而建，背靠青山，面临滇池。这是真武殿，里面所供奉的就是为真武大帝。这一处寺门做的是很有意境，凌霄宝阁上面也是做出了斗拱，还有石狮。在上方也是为仿木结构，大家看这里都是有很多雕刻。这间大殿就是为供奉玉皇大帝的地方。在正前方也是可以看到滇池和昆明城。这里呢是可以看到很多的碑刻，我们到上面去看一看这龙门石窟是什么样。别有洞天，走过一个洞穴，嚯，挺狭窄啊，哇，差点摔倒。最近呢是说话比较多，现在嗓子是发音比较困难。在这个地方我们是看到了第一处石窟凤凰岩，这里面呢是可以看到很多的碑刻，包括碑文，并且在我们正上方也有字，西山龙门普陀圣境。难道和普陀山有关系吗？走入这一处狭窄的路，是在洞穴之中，很窄啊。整个的这一处是沿着这个崖壁所走，这里还有一个庙宇。继续走，山高水长，碑文，一侧为山，一侧就是为大好风景。来这呢就是看石窟和过这个龙门，跃龙门。在这里摸一下龙门，摸到了。很多人在这里排队拍这个龙门。这间庙宇呢是布满了很多的雕刻，并且呢都是为彩色，在里面它供奉了关公、文曲星还有魁星。它是一脚立于鳌头，一手执笔，点入水，水就会高中。穿过龙门，如果再往上走，就全部为这种洞穴向上。哇，在这龙门旁边还有一颗鲤鱼的雕塑。到这里呢我们就开始返程。